卫生署昨天公布台大医院弃捐事件调查及惩处，对台大医院开罚50万元，并且把弃捐小组召集人柯文哲移付惩处。不过，卫生署调查小组成员之一的医改会拒绝为这份调查报告背书，认为卫生署把责任导向人为疏失，却没有检讨管理制度，日后同样的错误恐怕还会再发生。而台北市卫生局最快一周内就会召开医师惩戒委员会，决定柯文哲的惩处。台大医院误植艾滋器官事件，卫生署针对台大医院管理疏失开罚50万元罚锾。至于前器官劝募小组负责医师，也是台大医院创伤医学部主任柯文哲，则是移送台北市卫生局惩戒。至少我的协调师没事了吧？以前是也没事了，对，那就好了，我扛就好了。不过，身为卫生署调查小组成员之一的医改会却拒绝为卫生署的调查报告背书，因为卫生署把调查结果导向人为疏失，却没有检讨管理制度。医改会担心日后同样的错误恐怕会再发生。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然后这个过程中，台大是不是有真的坦诚了相关的错误，然后交代了实情？这都是我们在整个调查会议中没办法厘清跟看到的。而台北市卫生局也表示，台大医院的弃捐小组是任务编组，弃捐流程不是召集人说开始才能启动，而且柯文哲的工作多半是事后书面审查，因此到底要如何追究柯文哲的责任，还要由医师惩戒委员会讨论后决定。这个他的裁罚事实上是要看委员的认定啊，他是从这个警告啊，一直到这个调召，这中间有非常多的要依据他事实的部分，那这个是由惩戒委员会来认定。北市卫生局说，最快一周内就会召开医师惩戒委员会，而下周一10月3号就会把50万元罚单寄给台大医院。而这也是继上个月依据艾滋条例罚款15万元后，第二次对台大医院开罚。记者赖许明、庄志成台北报道。